那今天呢，我们聊一个非常有意思的模型啊，叫 YONO。它是干嘛的呢？就是有效的控制这个图片生成的，有点像我们这个叫利用元素来生成图片啊。那我为什么说大家容易低估它呢？因为有很多大 V 也在讲这个技术，但是他们得到的结论就是它的效果可能一般。但是我测试起来，我觉得效果还是不错的啊。可能有一些点大家没有注意到，所以说呢，我们用一个视频详细的给大家来说一下。那 YONO 呢，叫做解锁这个文生图的更多的可控性啊，而且呢是一个从少到多的泛化。这张图呢就非常有意思，大家注意啊，大家看这个图的时候呢，上面呢其实是技术应用，下边呢是行业落地。比方说我们从它的生成方式上来讲，有 1-to-1 啊，就是一个到一个 ，2-to-1 啊，就是我们把两个东西给它融合在一起，来生成对应的图片和内容。另外呢还有 many-to-1， 就是我们可能有更多的元素，也就是形式上就这三种。然后在真正应用上呢，可能会有这个叫做风格化，那我们把一个人呢转成吉卜力的风格，或者是转成漫画风格，还有这个叫故事的生成，我们提供两个人物可能提供场景来生成对应的故事情节。另外的话呢还有虚拟试穿，还有产品的设计我们把一个 logo 给它贴到这个产品上面。另外呢它还有一些这个叫做人物一致性的保持，比方说呢这个人物在提着一个包，爱因斯坦在拉小提琴。那如果想在 ConfUI 里边去用的话呢，提供的这种扩展有很多，大家看一下，它提供了五个这个 ConfUI 的扩展。那么我们今天用的呢是第二个啊，就是 Running Hub 提供的这个扩展。因为呢我会在 Running Hub 这个云上来给大家演示对应的这个功能，大家可以通过 runninghub.ai 来访问这个平台，然后点击左侧的工作台就可以新建和导入你的工作流了。那下边呢我们说一下它的安装。它的安装呢是比较简单的，我们点开海马云的这个安装的说明。这里边的话首先大家看一下，就是它支持的呢有Flux Dev 和 Flux Schnell 啊这样两个基础模型。那我们用的呢建议是 FP8 的版本，因为你要是BF16 的版本的话呢最起码得是 24G 的这种显存。大家看一下它的这个安装呢其实很简单啊，你把这个库克隆下来之后，关键是什么，就是这些 models 它并没有 requirement， 就是并不需要你安装什么特殊的扩展，关键呢就是我们把这个模型呢给它放对位置。那我们简单说一下，注意在这个 models 里边的 flux 里边，这个呢是用 diffuser 格式放置的编码器，所以说主模型呢其实并不在这儿，这儿有这个我们常见的两个编码器啊。这个生成的时候有对应的命令，你去看它的官网，就是抱抱脸的官网。 Unite 里边呢当然就是放我们的主模型，这个由于它有两个可选，所以说这两个主模型都放进去了。再往下边呢就是这个 VE。另外呢 YONO 实现呢主要是通过一个 LoRa 来实现的，所以说这个下载的话呢其实是比较简单的，但是呢时间可能比较长，因为整个的这个模型呢都会比较大。下载完之后呢其实这个工作流呢相对来说比较简单啊。下边呢我们就看一下我们应该从哪几个方面去看这个模型，那怎么才能把它的这个应用价值呢发挥到最大。这个呢我给大家做了很多的实例，那么我们就一个一个的来看。首先呢我们先看第一个，第一个呢我们叫做一个物体的生成和两个物体的生成，当然呢我还是融入了一些场景的。那首先呢我们看一下，这儿有一个易拉罐，这儿写的叫横越大西洋啊，然后是一个啤酒。然后呢我们可以加载这个 YONO 的模型，出来的话呢会有我们的 Model Clip 和 VE， 就是基础模型三组件。然后这儿有一个 Sampler，大家注意啊，这个分辨率的话呢我建议大家设成704512也可以，1024其实并不是一个特别好的选择，因为呢他在他的论文上有说明，他训练是按512来训练的，但是支持很多的分辨率，这个分辨率的话提了很多，但是并没有提1024，他最大的分辨率他提到的是704，所以说呢我这儿宽高都是704，是一个方形的。另外呢就是 guidance 是 4.0， 25个采样，剩下的比较简单了啊。下边呢我们看一下，这是个易拉罐嘛，然后我这个提示词beautiful woman hold a can 啊，就是一个漂亮的女孩拿着一个易拉罐，基本形态没有问题。当然你要是详细来看这个手这儿啊其实是有问题的，这个你可以通过抽卡呢让它变得更好。
对吧？哎，这是一个物体啊，这个人物并没有控制，所以说呢，它就生成了这样一个易拉罐的效果。然后我们看下边这个，下边这个呢，这是我提供的一个自定义的图片，然后我和这个图片啊生成了一个 batch，就是一个批次。生成完之后呢，我们现在把它放到这个 reference image 里边，然后这个提示词不变啊，a beautiful woman hold a can。然后呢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生成的效果。这个就非常的能说明问题了啊！这个人物和我这个人物虽然不是特别像，但是呢，基本形态是没有问题的。拿着这个易拉罐的这个效果也是不错的，手的表现呢也没有问题。所以说，这就是我们说的最基础的一个生成的方式。那下边呢，我们看一个叫做场景生成。我们先看一下，我们同样提供了这个人物。那第一个呢，就是我把这个人物直接写了一个啊，说这个女人呢正站在一个花园里边，然后她穿着一个什么样的衣服，然后拿着一个什么东西啊，我们简单写了一下。然后你看一下这个女孩啊，她穿着什么样的衣服，然后拿着这个花，这个跟我们写的这个提示词是一样的。下边这个呢，其实是一个虚拟试穿，提示词呢稍微有一些变化啊。你注意啊，在这里边的话呢，我们把人和这个花裙子啊，直接呢给它放在了一起，生成了一个 batch，然后放到 reference image 里边。这个提示词哪儿变了呢？你注意啊，就是这儿，我们让它生成了一个这个花瓣状的百褶裙儿。所以说提示词呢需要掌握一个特点，就是说你需要让这个模型明确的知道谁是谁？那比方说呢，我这儿又有两个裙子，那如果你要写花型的百褶裙，那肯定就是上面这个，是吧？所以说，当出现这个语义不清的时候啊，你应该通过适当的形容词让模型知道你说的是什么。那我们看一下生成的效果，这个效果呢跟上面基本上一致，但是就是他穿的这个衣服呢，它就变了，是吧？哎，所以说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效果也是非常不错的。并没有大家说的那么不堪，这是我们看到的第二个例子，也非常的棒。那就是说，我们可以让这个人物直接生成一个场景，也可以让人物穿上一个我们指定的衣服，然后放到这个场景里边啊。当然，你可以叫做故事生成，或者叫人物一致性的保持，这个都可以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复杂一点，看这个。这个跟刚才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这个人物，这个人物呢，现在我不是给了一张脸啊，我给了一个具体的人物，他有他的发型，有他的长相啊，有他穿的衣服，这个都有一个基本的设定。然后这儿呢，我给了一个地球仪，同样我生成了两张图片啊，这两张图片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提示词不一样。看一下，第一个我写的是这个女人正在转动这个地球仪，而且这个地球仪呢放在了桌子上，你看一下这个效果。这个女人正在转这个地球仪，地球仪也的确放在桌子上，但是这个人物的构图是有问题的。这样来看的话，这个桌子好像很长啊，这个女孩这个整个的比例啊变得这么小，我们甚至认为她离得比较远，清晰度也不够。但是你会发现啊，这个人物的状态不是说特别像啊，你看她裙子这个地方，那下边这个其实是什么呀？是我设定了一下，你要注意，就像我们刚才说的，为了让这个模型知道这个 woman 就是我指定的这个，所以说呢，我们这儿写了一个 the Chinese woman，就是把它明确了一下，这个中国的女孩。一方面呢是帮助模型来确定这个是不是这张图片，另外的话呢，其实是告诉这个模型啊，它应该被渲染成一个这个东方人物或者中国的一个女性。那你看一下这个生成的效果就非常棒了啊！当然，这个地球仪这可能有些问题，是吧？但是不管怎么讲，它整个的状态、这个景深的效果、构图的逻辑性，都是没有问题的。这是我们说的这个人物和这种物体的互动。下面呢，我们来看一下两个人物之间的互动。这个呢，也是为了让大家深刻的理解怎么才能用 UNO 生成比较好的效果。那这个里边呢，我同样传了一个人物，然后这还传了另外一个人物，他们俩完全不一样啊。然后呢，我构成一个 batch，下边看提示词该怎么写。注意啊，我这样写的，说一个女人穿着一个黄色的长裙，和另外一个女的穿的一个蓝色的衣服，然后她们正在拍照。这个提示词非常有意思。那穿黄色衣服的当然是他，蓝色衣服的是他啊。所以说呢，为了让模型知道谁是谁啊，我就加了这样一种特定的描述。你看生成的这个效果啊，基本的形态没有问题，这是穿黄衣服的女孩。
这个呢是穿这个蓝衣服的，其实穿的是牛仔，对吧？你看一下，上边、下边和这个袜子，这个上边、下边和这个袜子，然后这个黄色的衣服其实稍微的有一些偏色，然后呢就是头发这有污染。这种情况呢，其实在 Flux 里边见的比较少，但是当元素比较多，它为了维持更多的一致性的时候，可能就会出现这样的问题。所以说呢，大家尽量的还是让元素相对精准。另外的话，就是这个背景也有问题啊，大家尽量的让它是干净的背景，最好是白的，如果不是白的，也尽量的干净。这是我们说的两个人物之间的互动。下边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叫做风格的这种转化啊，这个我觉得是这个模型做的不好，也有可能是我写的不好啊，但是我觉得这个效果不是特别明显。注意啊，我这儿有两张图片，一个呢是一个中国的女孩，一个是一个外国的女孩，然后呢，我按照她论文里边的书写法则呢来进行这个风格的转换。第一个呢就是几比例啊这种风格。下边呢是这个漫画风格，再往下边是这种 3D 卡通的风格。我们先看这个啊，这个没有特别明显的一个效果出现，包括这个也没有。这个呢有点儿啊，然后你看这个，这个好像背景有点感觉，人物稍微有一点儿不明显，这个也不明显啊，这种漫画风啊，而这种 3D 渲染的也就这样。当然，我现在给你看到的是我做出来的一些结果。其实我测了很多啊，我觉得它在风格转化上其实呢不是特别的好，我没有一次得到一个非常理想的效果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产品的设计。产品设计的话呢，这个比较简单啊，这儿有一个杯子，这儿有一个 logo 啊，这儿有个衣服。那我们要做的很简单，把这个 logo 贴到杯子上，把这个 logo 贴到衣服上啊。然后做成不同的 batch，提示词呢，基本上一致。第一个是 logo 印到了杯子上，第二个是 logo 印到了衣服上啊。那你看这个效果，还是非常不错的啊，在这个一致性的保持、纹理性的保持都还是不错的，尤其是它可以保证这个中文基本上也没有问题，我觉得这个很难得。然后这个是印到这个衣服上啊，这个相对来说简单一些。下边呢，我们看最后一个。最后一个呢是真正的多元素的组合，当然它在真正落地上，你可以认为是虚拟试穿。那这个怎么去做的呢？很简单，大家看一下，这儿有一个人，我们不止一次的在用这个人物啊。我现在提供了这样几组啊，大家注意上下为一组，这是上衣、裙子、背心、短裤，然后这是一个长裙，这儿有一包。那我们先看第一个，第一个呢，其实我是希望让这个人物穿上这个衣服。当然，这个衣服现在是两个啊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其实是在保证这三个的一致性。你看一下，这个呢基本上要崩了，后边这个好像是我这个人物，这个呢好像没对齐，对吧？出现这样的问题啊。然后第二个还是不错的，但是呢，衣服对这个人物的影响是比较大的。你要看一下这个衣服，由于我这儿其实呈现出来黑丝的一个效果啊，就是他穿这个背心的时候呢，其实带着黑丝的，是吧？当然有很多人可能喜欢这感觉啊。然后同样的，我们让她穿这个长裙儿，拎这个包，那我这个提示词就写成了女孩穿着这个裙子，然后拎着一个包。这个包的比例我觉得稍微有些问题，但是这个人物状态还是可以的啊。同样，黑丝的衣服对于人物的影响呢是比较大的。那后边呢？后边是我建议大家处理的一个方式啊，就是我们现在呢，可以把他的这个脸的部分给它抠出来，不要出现黑丝的那个区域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所有的都不变啊，我们看一下最终的效果。看这个，还是不错的。看这个，也是不错的。这个呢也非常的棒，而且呢这个包的比例好像变得正常了。那我对脸型进行处理之后，你会发现黑丝不会影响最终生成的效果，但是对发型的控制就失去掉了。我们可以发现每个人都有刘海，长得也差不多，但是呢有长发的啊，有短发的，对吧？这是这个。那通过这些演示的话呢，我基本上把这个论文当中所有的场景呢都给大家做了一下测试。那现在我们再来总结，说你觉得它效果怎么样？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啊。有人说不好，不好可能因为你这个图片处理的不干净，分辨率可能，我觉得方形还是比较有保障的。另外的话就是提示词的写法，提示词的写法很重要，在他的论文里边后边有一个附录，我们找一下，
他这儿呢写到用 ChatGPT 怎么让这个大语言模型帮你去写这个提示词，如果你要有兴趣可以自己训练一个。这就是我们给大家测试的关于这个 UNO 这个模型的一些基本的应用，希望呢给大家能带来一些启发啊。到底它后来有没有什么更加实用的这个场景啊，等我发现之后再给大家来分享。好，今天呢我们就说到这儿啊，关注我，做一个懂爱的人。